许知府问：“先生可知道猫王在何处？”李昭说：“蜀王罕见，猫王更难得。小的也是听祖辈说起过猫王而已。大人可以命人到处打探猫王的下落。”许知府送走了李昭，立即吩咐师爷张罗着打听猫王的下落，可是都毫无结果。如今在粮仓里，看守们只得拿着棍棒守在粮仓里。可是粮仓里的鼠洞四通八杂，鼠群瞬间可以进出自如，叫人防不胜防。事态严重，许知府也只得亲自搬到粮仓来，看着官库的粮食被老鼠糟蹋的不成样子，许知府束手无策，急得头发都白了。这天，黄阳城路过一个外地的猫贩子，拉了一车的笼子，每个笼子里都有一只猫。许知府命人把他领到府上，把官库粮仓里老鼠成灾的情况告诉了猫贩子。猫贩子说：“我也曾听祖父提起过蜀王的传说，跟大人所说的极为相似。蜀王这东西狡猾凶残，一般的猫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不过确实也有猫王这个说法。”许知府连忙道：“先生可曾知道猫王的下落？”猫贩子说：“这猫王是可遇不可求的，我家祖辈贩猫这些年也都没见过猫王。再说猫王可不比人间的皇帝，哪能在额头上写着猫王这2个字呢？”许知府听得心都凉了。那先生就挑一只最凶悍的猫卖给本县吧，再去碰碰运气。另外还烦老先生以后贩猫的时候一定帮忙打听猫王的下落。猫贩子却不愿意卖猫给许知府。“不是我不卖猫给大人，大人也知道这蜀王厉害，只怕我挑一只猫来呀，也是白打。不过大人能放心，老鼠危害乡里，我一定替人四处打听猫王的消息，好为大家除了这一害。”猫贩子离去时，终究还是留下了一只猫，不过是一只瘦弱的母猫。猫贩子之所以把它留下来，是因为他快去生猫崽子了，大着个肚子，带着不方便。这只母猫又瘦又懒的样子，一身毛都凌乱不堪的，还挺着一个大肚子，走路都是慢吞吞的。不可思议的是，这只猫竟然自己跑到粮仓里来了，赶都赶不走。许知府和粮仓的看守们也没把它当回事。奇怪的是，自这只猫来到粮仓以后，老鼠明显减少了。许知府和粮仓看守们感到很奇怪，通常像这样的病猫，库里的老鼠是根本不把它放在眼里的。况且以前像这样瘦弱的猫，没一只敢在粮仓里待过1个晚上。看仓的人都说这只猫是活腻了，也就只好由它去了。奇怪的是，这天夜里粮仓竟然非常安静，不像以前那样被老鼠闹得翻了天。许知府和库房总管十分好奇，于是就没有急得像往常那样派人进到仓库里去巡夜，只悄悄地从李昭留下的机关往这粮仓里看。只见粮仓里静悄悄的，那只母猫也不知道藏到哪里去了。不一会儿，蜀王出来了，他仍像以前那样四脚朝天地躺在地上。这时那只母猫出现了，不过它
并不像别的猫那样立即扑过去，而是挺着个大肚子，慢慢的向鼠王走近。在离鼠王不到2尺的地方，他忽然站住了，两眼盯着鼠王看。一时间，两层里静得出奇。母猫望了鼠王一会儿，竟然伸了伸懒腰，倒头便睡，嘴里还打起了呼噜，看得许知府他们好不奇怪。就这样，一猫一鼠都一动不动地躺着。比较之下，猫比老鼠大不了多少。看着那肥大的鼠王，许知府气不打一处来。他向库房总管使了个眼色，库房总管心领神会，提了根棒子，搓手搓脚走了过去。鼠王听觉异常灵敏，他显然听到人的脚步声。鼠王虽然凶狠狡诈，但是毕竟怕人，于是他翻身就想逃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一旁假睡的母猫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扑过去，一口咬住鼠王的后颈。这可是老鼠的命门。就这样，咬死过几十只猫的鼠王，竟被这只怀孕的母猫给咬死了。许知府在外面看得真真切切，没料到这病兮兮的母猫这时竟然会有这么聪明的计策和灵敏的身手。显然他对鼠王的伎俩了如指掌。许知府恍然大悟，这只瘦弱的母猫莫不然就是到处寻找呢这猫王了。官库的鼠灾就这样被消灭了。据说从此以后，黄阳官府方圆几十里都没有人再看到过老鼠了。